Hello， 大家好。今天天气不错哦。听说那个竹笋已经开始疯长了哈，再不拔的话就没有了。我们上山看一下，应该很多老乡在山上拔竹笋，我们也去凑凑热闹。咩味道塞ก่อน？像就像吧哦。把丝带来当就了。也有像。看一下这个老乡弄了多少？你看，这里估计有100多斤了。还有100斤哦，早就100斤有哦。太多了。我说怎么没有笋拔了？就那个窝了，那个窝棒了。有棒啊，有棒，指望给你送去棒子。不用改。哎呀，我再来看看有没有了。刚刚那位老乡真的非常厉害啊，一下拔了这么多笋。哇，这里一颗好隐蔽。这次来拔的笋好肥呀！哇，看一下，差不多有半袋了。拿落一点呗哦。咁咪挨咁拗到就一滴子。这就是我拔的笋啊，拔了差不多半个多小时吧，够吃2餐了。再看看那位老乡的一大堆笋还没剥完。比起那位大娘来说啊，我这种就是小巫见大巫，他们的才叫真正的拔笋。我这边可能够吃2餐吧。啊，现在要赶回去煮中午饭了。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